小口子陈皮愿意和大家用最大的努力，花最少的钱，得到最该拥有的这张卡。话不多说，去做题喽。Je suis à plus de 2 secondes de ce véhicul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1题，题中问我和前车有超过2秒的安全距离吗？图中显示的速度是每小时130公里，那所以2秒的安全距离就是13乘3乘2等于78米。右边的白色长线是每条39米，所以应该和前车留出2条的距离才是2秒的安全距离哟。看图片很明显我没有达到2条长线的距离，所以这道题选 B。 关键词 le véhicule 车辆。 L'aquaplaning est favorisé par une vitesse élevée. Réponse A. Des pneumatiques usés. Réponse B. Un fort vent latéral. Réponse C. Une grande quantité d'eau sur la route. Réponse D. 22题，这道题的意思是问什么原因导致路狮打滑呢？ A. 速度快， B. 轮胎磨损严重， C. 侧面的强风， D. 路上有很多水。我们选择 A B D。 这道题只要中文明白了，答案就能选对了。不选 C 啊，是因为侧面风大，那如果车身轻呢，车子会飘，但并不会打滑。其他3个选项呢，会引起轮胎打滑，记住哈。关键词 l'aquaplaning 路狮打滑， une vitesse 速度， latéral 侧面的。Je me rabats à droite immédiateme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3，我现在马上就往右侧并道吗？选择 No。 因为我们刚刚超过了一辆白色的车子，它应该还在我们的盲区范围内，马上转到右车道很危险哦。当我们看到地上有向右侧并道的箭头时呢，说明前方还有150米才会合并成一条道，所以我们还有时间，不用马上并过去。关键词 se rabattre 突然偏向行驶。 J'allume le clignotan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e dépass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4题，题一问我打开闪光指示灯吗？是的，这里要打开哦，也是为了提示后面的车子前方有情况，所以我要减速慢行，让它也提高警惕。题2问我通过吗？我们选择 No。 因为左侧车道上有2辆车，右边没有人行道，但是有行人呢，我所在的这个车道宽度不够我通过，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选择减速慢行，等待左侧的车辆通过，再选择压线通过行人也可以哦，只要安全就好。关键词 le clignotant 闪光指示灯。 L'établissement doit mettre à ma disposition un éthylotest lorsque je quitte. Un bar de nuit à 4 heures. Réponse A. Un restaurant à minuit. Réponse B. Une discothèque à 5 heures. Réponse C. 25题，题中问当我离开什么营业场所的时候，他们必须为我提供酒精含量测试 etylotest。 我们呢选择 A 和 C。 A 呢是凌晨4点的酒吧，和 C 凌晨5点的夜店，他们都是售卖酒精饮品的营业场所，必须为客人提供酒精测试，看是否适合开车。而 B 呢，午夜的餐馆是不需要提供测试的，因为法国的有法律规定在2点到7点开门的营业场所
必须为客人提供酒精含量测试和证明，所以 B 不需要选。关键词 l'établissement 企业，题中呢是指售酒的营业场所。Si je refuse de m'arrêter, je commets un délit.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e risque une suspension de mon permis. Réponse C. Une peine de prison. Réponse D. 26题，途中的警察示意我们停车检查。题一问：如果我们拒绝停车，那么犯法了吗？是的，选择 We。警察让停车都不停，那得是啥勇气啊？所以呢，听话哈。题二呢问：我会承担什么样的风险呢？ C. 吊销驾照 D. 坐牢服刑。 C、D 我们都选。拒绝停车检查是很严重的罪哦，所以还是小心为妙。关键词 commettre un délit 犯罪， une suspension 吊销， une peine 惩罚。L'appui-tête est à la bonne hauteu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7题，途中驾驶员的头枕放在了正确的高度吗？选择 No， 它调得太高了。正确的高度应该是头枕中间正好在后脑勺中间，所以我们选择 B。关键词 l'appui-tête 头枕， la hauteur 高度。 Les aides à la conduite participant à la réduction de la consommation sont le régulateur de vitesse. Réponse A. Le limiteur de vitesse. Réponse B. L'ordinateur de bord. Réponse C. L'ABS. Réponse D. 28题，能够帮助减少燃油消耗的装置是什么呢？我们选择 A、B、C 三个选项，逐一来看哈。A 选项速度巡航定位系统， B 选项限速系统， C 选项仪表盘， D 选项是防抱死制动系统 l'ABS。 那这个防抱死制动系统啊，是避免刹车抱死失控的装置，所以我们不用选的。A 和 B 呢都有减少燃油消耗和污染的作用，而 C 啊是为了随时掌控车速等信息，从而调整行车状态，也有省油的帮助，所以答案是 A、B、C， 要记住哦。关键词 le régulateur de vitesse 速度巡航定位系统， le limiteur de vitesse 限速系统。 Dans cette situation, mon temps de réaction sera de 1 seconde. Réponse A. 2 secondes. Réponse B. Au moins 5 secondes. Réponse C. 29题，我们一起来看这个图。在高速公路上，我们正常行驶，但右侧的岔道上居然有辆车逆行。这道题是问，遇到这样的情况，我们需要多少秒的反应时间？我们选择 C， 至少5秒。因为啊，如果我们遇到常规的突发事件，比如说有野生动物或者行人或者前方突然停下来的车，我们可能在脑中很快会闪出解决办法。但是这种高速上逆行的操作，我们见的少之又少，所以需要更长时间来反应思考如何应对。因此选择 C， 至少5秒。关键词 le temps de réaction 反应时间。Les risques d'aquaplaning, hydroplanage augmentent si les pneus sont usés. Réponse A. Surgonflés. Réponse B. Sous-gonflés. Réponse C. 30，这道题的意思是问轮胎处于什么状态会增加车辆因路湿而打滑的这个风险呢？我们选择 A， 磨损严重时， C， 轮胎气压不足的时候，这两个选项。我们来逐一解释一下为什么哈。首先，那你的轮胎过度磨损，那你的胎纹呢逐渐就磨平了，排水性能会下降哦，抓地力非常差的，很容易打滑。其次，胎压过低，轮胎的气压低呢，你的轮胎与地面的接触面积虽有增加，但
你的压力和附着力减少了，同样，轮胎把地面雨水排干的能力就降低了，也容易打滑。第二个选项 B 选项，轮胎充足的时候，大家记住哦，雨天行车相对较充足的轮胎的胎压，利于保持雨天湿滑路面的稳定性。虽然减小接触面，但同时增加了压强。大家要记住这几点哦。同时多说一句，雨天打滑的时候不要慌，不要急踩刹车，要采用点刹的方式。好，关键词 aquaplaning 路湿打滑。你的努力和付出都会让你的生活更加美好。点赞加订阅，明天我们继续做题，加油！